上回书说到，三井寿绝境大爆发，在面临襄阳压倒性的优势时，本来已经精疲力尽的三井寿突然发威，连投数个三分球，将比分拉到了55-58，与襄阳仅存3分之差，湘北的优势找回来了。目前离比赛结束还有4分钟，赛事相当激烈，谁赢谁输还真不好预测。湘北应援团大呼三井的名字，樱木心里非常不是滋味，到目前为止只有自己还没有出风头，必须要找机会灌篮得分。可是樱木一想到自己已经犯了4次规了，燃起来的斗志又缩回去了。高野拿球来到樱木面前，毫不顾忌地嘲讽樱木是个退场王。樱木心有顾忌，不敢积极防守，襄阳已经看出了樱木的窘迫，所以他们绝对不会放过这个漏洞。果然，襄阳开始肆无忌惮的进攻篮下，高野带球单刀直入，吃着樱木在篮下投篮。樱木化身缩头乌龟，虽然有机会，但就是不敢出手。高野顺利进球。赤木意识到事情的严重，樱木这个漏洞危害可不小，他害怕犯规，但是眼下片刻都不能缺少樱木的存在。襄阳除了藤真，所有人都在1.9米以上，少了弹跳力好的樱木的防守，高空的对抗性将失去平衡，会导致全队被双方一举击溃。樱木也意识到自己这个漏洞，强大的自尊心不允许他成为全队的累赘。襄阳自信满满，樱木紧张的直冒冷汗。好在这时候三井再次出手3分球，稳固了己方的军心。三井太可怕了，而且他一定还会继续拿分。襄阳意识到三井是个不好惹的角色，决定还是从投出机器的樱木身上下手。高野再次拿球，一脸嚣张。樱木明知道对方是什么目的，但就是不敢出手。高野挑衅道：“如果你以为有办法可以阻拦我，就试试看吧。”这一切流川枫都看在眼中，他早就意识到了樱木畏畏缩缩的心理。在高野转身跳投的一瞬间，樱木不敢出手封盖，流川枫从高野身后窜出来，直接把高野手中的球给拦下。高野摔倒在地，流川枫被吹了一个犯规。流川枫的出手给樱木打了一记强心剂。高野也是个不争气的货，2罚2不中。在争夺篮板球的时候，流川枫再次出手，压着赤木樱木花形勇得篮板，接着一个远距离飞传将球传给了三井。藤真见状，原地一个弹射起步，窜过去把球断下，球向场外飞去。三井奋不顾身扑了出去，拿到球的瞬间，他瞥见了流川枫，毫不犹豫回传，然后自己摔倒在场外。流川枫接到球，立即展开快攻，当着襄阳3个巨人的面，一个单手暴扣威慑全场。因为流川枫和三井，湘北已经追平了比分。看台上的流川枫应援团嗓子都快撕爆了。三井摔伤了身体，由木木接替他打完最后的2分钟。三井整场一共得了20分，其中15分是3分球，几乎可以说是100发100中。三井留下一个英雄般的背影，暂时离开了球场。对不起教练，安西教练站起身对三井说：“三井，有你在真好啊。”刚刚双方还相差12分，短短几分钟就已经追平了。可怕的三井还保持着中学时代准确的投篮能力，如果他没有荒废那2年，可想而知将会多么恐怖。接下来湘北和襄阳将展开超越篮球范畴的战斗，那就是湘北与襄阳精神力量的比赛。这场比赛无论谁输谁赢都没有输家。樱木看着全场的尖叫和呐喊，突然精神恍惚，脑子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流川枫走过去冷冷地说：“你到底在害怕什么？这个样子一点都不像你。”樱木愣了一下，终于缓过神来。不管流川枫说这句话的用意是什么，总之樱木被彻底刺激到了，他愤怒地吼了一嗓子，接着一头撞在地板上，把地板撞出了一个洞来。你小子在说谁呀？流川枫冷漠地说：“当然是说你了，大白痴。”樱木怒道：“我绝对不会输给你的。”流川枫分毫不让，你只是会说大话而已。流川枫很了解樱木，樱木最受不了就是夸赞和刺激，夸赞流川枫不擅长，刺激樱木他还是很有一套的。终于樱木来了精神，这场比赛绝对不能输，犯规4次算什么？我是个天才，绝对没有问题。裁判一声哨响，最后2分半开始了。襄阳进攻，藤真带球突破，花形拿到球后直接篮下硬开，球没进。赤木、花形、高野3人争夺篮板球，樱木突然爆发，跳上去将篮板球稳稳拿下。看吧，我果然是个天才。进攻！樱木举起球来，流川枫已经准备好拿球快攻了。樱木一转头，将球传给了宫城，宫城开启闪电侠模式进攻。藤真立即上前阻拦，宫城与藤真周旋一阵，找到机会后将球传给了流川枫。藤真大喊：“快回防！”篮下聚集了襄阳3大巨人，流川枫一脸淡定攻入篮下，3个巨人同时起跳阻拦。流川枫身后隔着3个巨人，一个空中换手上篮，完美绕开了巨人们的阻拦，将球送进了篮筐。湘北以62-60的比分反超襄阳。藤真终于意识到事情的严重，篮板王樱木，全能王流川枫，这2人联合起来恐怖如斯。这里藤真有点想多了，樱木和流川枫是不会联合的，如果他们2个能联合，早就把襄阳甩出几条街了。襄阳圈的目光全部聚集在藤真身上，希望他接下来能指导大家更绝妙的战术。藤真一脸懵逼，都看我干嘛？打球啊！
藤真是真的慌了，气势输了，这场比赛就输了，连藤真都慌了。翔阳真的是兴许他哥狒狒了。翔阳拿球，高野面对气势汹汹的樱木，慌的一批，你小子不怕犯规了吗？樱木怒道：“我是天才，我怕什么？”高野举球就要传，樱木跳起来，直接空中抢断，球到了木木手中，才子大喊：“樱木跑起来！”樱木向篮下飞奔，木木将球回传给樱木，樱木上头了，就用这个球让流川枫和翔阳都闭嘴。臭屁流川枫，你看着吧！藤真派出花形亲自阻击樱木，全场都藐视樱木的花形，此时被樱木的气势压得嘴角抽搐，手足无措。樱木像一辆虎式坦克一样撞下花形，在花形面前直接飞了起来，场外一片惊呼：妖兽了！虎式坦克起飞了！花形起跳，企图干扰一下樱木，但樱木的气势太足了，在花形眼中，樱木就好像一颗从天而降的洲际弹道导弹，呼啸而来，杀气腾腾，花形几乎都要哭了。只听轰隆一声巨响，这颗弹道导弹爆炸了，樱木隔着花形一个暴扣，直接撞飞了花形，整个篮板被樱木的扣篮震得摇晃不止。这种惊人的破坏力在球场上给人的视觉冲击感，就像导弹爆炸一模一样。全场寂静，没有人敢发出一点声音，只有樱木呼哧呼哧的喘息声。短暂的沉默后，全场爆发出如雷鸣般的欢呼。就在樱木披着万丈光芒，准备接受人民群众的吹捧之时，裁判一声哨响，撕开了观众们的欢呼。白色10号撞人犯规。此时弹幕一致认为，这位来自东京奥运会的裁判应该是把自己的眼角膜捐了。这一球樱木扣的合情合理，并不存在撞人之说，大概是时代不同，规则不同吧。但樱木已经褪去了和裁判较劲的叛逆和急躁，愣了一下后转身离场。流川枫在身后叫住樱木，他轻声对樱木说：“以你的能力而言，可惜了。”虽然樱木被罚下，但这并不能掩盖樱木的光芒。全场掌声雷动，为樱木的爆炸性扣篮而庆祝尖叫，这是今天这场比赛中最热烈的欢呼声了。樱木真的如自己所愿，大展风头，名震神奈川。从这一刻开始，樱木终于开始了真正的篮球之路。樱木僵硬的来到替补席，才子对樱木的表现大夸特夸。虽然被罚下了，但刚刚那一球真的帅炸了。樱木没有像才子想象的一样一蹦3丈高，得意的像个拿到旺旺仙贝的猴子。他木讷地看着才子，轻声说：“我刚刚太专注了，没有感觉。”角田代替樱木上场，时间只剩下1分48秒。湘北接连折损2名大将，让翔阳看到了翻盘的希望。角田上前阻挡进攻的藤真，藤真注意力全放在角田身上，宫城趁机掏了藤真的球，结果被2个壮汉包围，宫城被困，藤真趁机又把球掏了回去，真是人生无常，大掌包小掌。藤真很流畅的突进，在3分线上后仰跳投，这个3分如果进了，翔阳就要赢了。木木拼尽全力跃起，在空中用手指尖触碰到了划过天际的篮球，这一下救了湘北。大猩猩伸手将篮板球拍出，角田大帝冲向边界线将球救了回来。木木拿球传给宫城，宫城又给了流川枫，流川枫一投未进，翔阳再次反攻。藤真已经乱了步伐，连续2投都未中。铃声响起，全场比赛结束，湘北以62比60的分数险胜翔阳，进入决赛周。本场比赛非常激烈，正如天高教练所说，无论这场比赛谁输谁赢都没有输家。翔阳虽败犹荣，虽然在下半场比赛开始时，藤真暗示队员们可以使用手段，但至始至终，翔阳也没有使出类似垫脚、抠屁股、掏嘎着窝等卑鄙手段，没有一个恶意犯规，双方都拼尽了全力去争取胜利，最后也是以一个失去公平的方式结束比赛。今年的全国大赛，翔阳光荣退下舞台，湘北后来者居上。神奈川开始了新一期的群雄割据时代。